我问问你，你跟彭锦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咋的了？以后你少接触他啊！他不是什么好人。招你了？你不用说，我心里明白。你就听我的，人家亲生帮你弟弟又找工作，又救你一命，要不然咱家就完了。那人彭锦熙人停，以后在我面前你少提他名字，好不好？不好，为啥呀？有毒，污染咱家空气。他害你了。 他害你了，还叫什么犟？明天要罗县，把亲生请到咱家吃点饭，你给人好好接触接触。我跟你说，你没事别瞎撮合我和亲生，我跟亲生根本不可能。不是人哪配不上你呀？我不喜欢他，不喜欢你懂吗？不喜欢就是不喜欢。你咋的？娘卖闺女啊？不是，那人家亲生帮你弟弟找工作，忙前忙后的。 咱们答谢一下总可以吧？我跟你说话呢，你听着没有？行啊，反正你给我记住，以后少跟我接触彭锦熙。不可能，真不干了。不干了，暂时是不想干。 你说谭大哥帮我那么大吗？我再干是不是怕爸打一脸？大哥现在盯着我，我妈跟我提心吊胆的，你说我干了干吗？哎，不考虑。那接下来啥打算呢？没啥打算，走一步看一步呗。那正好趁这个时间，再复习复习，考个大学呗。 咱以前都能考上，现在指定也行。哪个大学愿意要劳改犯？捞点开心的吧。咱俩能不能亲个嘴？ 刘叔，刘叔，忙着呢。哎，先生，你怎么来了？过来看看你，你带着份点心。嗨，你怎么客气了？刘叔，你的事儿我都听我爸说了。嗨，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当年呢，你刘叔还当过保安科科长呢。哎呀。 别提了，还是你爸厉害呀！现在都成了大领导了。刘叔，我爸一直惦记着你呢，这不特意让我过来看看您吗？还是老哥们儿啊。刘叔，您是什么样的人，我们都知道。要不也不能有事第一时间过来找您。嗯。刘叔。嗯。 我想找您帮忙，行吗？你说，只要我能做到的。我想整一个通缉的大分子。哎，老婆，我爸在家呢。不，我是过来找你的。找我。 虽然你和锦熙在一起，我挺羡慕，但是作为朋友，我是真心的祝福你们。你找我啥事儿啊？其实我是想找锦熙，我爸有个好朋友，他要给省游泳队订一批游泳短裤，但是现在供销社那边没有，我爸现调也来不及，所以我就想到你和锦熙了。给省游泳队的？啊，这不马上全运会了吗？说是省游泳队要搁咱们这边训练。 那就好事儿啊！嗯，大龙，你就别说是我介绍的了，估计锦熙不一定能同意。你就说你介绍的，他要是觉得行，我再给你们往下联系。那行，我跟他说说。锦盛，我没想到你有事儿还能想着他，谢谢你啊。
咱不都说好了吗？大家还是朋友。那行，那你快进去吧。啊，行。嗯。哎呀，今天天太热了。嗯。这汗。 哎呀，这不是秦升吗？怎么有时间到我馆里处来了？今天，咱官挺大呀，你现在人过来瞅不着啊。哦，看报纸呢。<笑>哎，那啥呗，我寻思跟我刘叔唠会嗑，谈点事儿。啊，这地方可就是呗。啊，那您要用啊，那随便用。啊，能用啊？没问题。哦，<笑>那你溜达溜达去呗，干啥呀？搁这儿？啊，行，您用啊，正好我上下边要买点东西。啊，是吗？啊。 哎，大大大，哎，我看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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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
刘叔，啊，一会儿你俩交易的时候，我就在这儿拍照片。等有照片了，那就是铁证。当时他多粗，他腿咱都能给他绳之以法。咱主要是为人民服务呢嘛，是不是？哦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来，行。 哎，差点给忘了刘叔。哎，这不行，这我哪能要你这钱呢？这人亲，不是刘叔，那是给那小子的定金。你啥不要了？定金？啊？哈哈，哦，是这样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你这小子不懂幽默呀，你说。 叫彭锦熙啊，叔王娘，您就是刘干是吧？啊，你小子行啊，干上头一道疤了啊。嗯，怎么样啊，刀子呢？哎呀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是这样啊，我现在急需要几条那个游泳裤，你看你那块有多少？ 叔，您看我这泳裤的质量，您瞅瞅。嗯，质量可以啊，啊，不错。现在是怎么的？您现在有多少啊？我现在呢？我现在满打满算，现在就29条。29条？对。 那不够，不够。省队总共来17人，每人2条，我再预备几条备用的，怎么的也得40条。剩下的11条，你看你能不能？
把这活给我赶出来。是这样，省队后天的晚上他们就得到。没晚上，你看能不能赶过来？你这么跟我说，我后天一早准给你。你肯定能给我做出来，保证。那行，那这样，我呢先把定金给你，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后天的，还是这个时间，还是这个地方，你把剩余的货，你给我，行，行吧，咱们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，行，那你今天这个。就先给我，好不好？好好，来。你又干啥去了？卖泳裤去了？没，妈，那个我想跟你说个事儿。今天有人给我订泳裤了。昨天跟你说话当耳旁风了，我可是当着你大哥的面保证过的。我知道您保证过，但是今天这个情况有点特殊。妈，你把手里活放，走，咱进屋。我跟你说，走，来。你这干啥去啊？上图书馆呢。不是，今天这请亲生吃饭，你得早点回来呀。我跟你说话你没听着啊？你早点回来啊！别说我上图书馆找你去。不会有啥问题吧？应该没啥问题吧？那老头一看挺着急，我还以为我这货子压手里了，他全给要了。而且妈，这次不算咱投机倒把，咱这货是给省队用的。真的？啊。妈，你还会这个呢？那你不早看看？这不是你着急吗？那么多活，趁着你哥没回来，赶紧把它干出来。咱一起干。你到外边去看着点吧，你大哥再回来了。把这帮我先分一下。行，分。我拿那边分。对。刘先生，这鱼都好了，还有土豆丝儿，来，赶紧端上去。来了。爸，我亲生哥来了。啊，忙着呢，叔。哎，亲生来了。哎，看看你。你看你这来就来吧，你还拿东西呢？一点意思。哎，我呀，应该呀，让这个给罗宪拿点东西去看看你爸才对。你说你还临头先看我去了？你说你就知道吃，能不能有点出息啊？你学学你亲生哥，你看看全县就这么一男的大学生，女的是你姐，你好好学是不是也能考上大学？就知道吃啊吃啊的。行了，不说了，走，进屋给你沏茶去。哎，叔，你泡这个，这西湖龙井，这正宗。哎呀，这龙井茶呀，是一般人都喝不到的。哎，对了，你去过西湖没有？没去过是吧？我也没去过。我知道你没去过。叔，你去过？我吧也是那年跟那个学习小组我去过一回，哎呀，去了以后就西湖啊，那个漂亮，那个美呀，特别是那大雁塔，太引人注目了，真好。说，大雁塔，搁西湖吗？对呀，全国人都知道西湖旁边有个大雁塔嘛，那个大雁塔旁边有西湖，西湖呢趁着大雁塔，有他俩那一结合，那就太完美了。有机会你得去看看。是，你说搁哪就搁哪，得去。走，快进去吧。哎，叔，那个罗红没搁家吗？啊？啊啊，
那个他这么回事儿，你说这个俺们家这孩子吧，现在也不知道咋的，可愿意学习了，一有空就上图书馆看书去。我估摸着一会儿下班了他就回来了，啊，走走走，咱先进去，快进去吧，走，哎，好嘞，快走走。合着我是图书馆。嗯呢。你那个肉好吃吗？嗯，我尝。嗯，那啥，我尝。秦生，要咱们就先吃，不能落后了。没，等一会儿说，不差那一会儿啊。等会儿。哎呀，这也都不是外人，咱们边吃边等。你这都饿了。对，这边吃边等。哎，那这个给罗总留着，咱吃这仨就行。行行行，还是你心细啊。金生，你尝尝叔这手艺。嗯，指定好。嗯，金生哥，你给我姐出咋样啊？嗯，挺好的。大叔，你们可能误会了。嗯，我和罗红就是好朋友啊，普通朋友那种。嗯，怎么还普通朋友呢？就你们俩吵架了？可能我不够优秀吧。再说人家也处对象了，但是一码归一码说，罗宪我当自己亲弟弟看，他工作那事儿只能耽误不了，这你放心。不是这个事儿我知道，你刚才说什么？罗红处对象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跟谁处的？我也是听同学说的，是跟谁住的？别问了，说的跟谁呢？你别的，你得说呀！我告诉你，这事儿我一丁点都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这死丫在外面还处对象。你告诉我这人是谁？叔，你真别问了，这问了不是你这孩子，你都说了，你要不说我着急呀。叔，我说了你更上火。哎呀，你不说我更上火，你赶紧告诉叔，快点，到底跟谁了？说呀！啊，嗯，彭锦熙，来，罗宪，你不让你爸上火呢？彭锦熙，对啊，这事你知道啊？该不该知道啊？什么该不该知道？你到底知道不？知道。知道为什么不跟我说呀？这么大个事儿啊，那是涉及到你姐前途的问题。你一天你就知道吃，你还能干啥？说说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说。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。不是，这个事儿我一丁点儿都不知道。这丫头这书怎么念？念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啊！我供她念书不容易，全县就你们两个大学生，你说她这干嘛呀？这是？是我的错，我不该跟你说这个，不该。你应该跟我说，你不说我还蒙在鼓里呢。哎呦我的妈，气死了！你等回来，你看我怎么收拾收拾。说呢，既然你都知道了，我就说两句。按理说，人俩处对象这事儿没毛病啊，说哪都对。什么玩意儿对呀？他跟别人处对象都没毛病，都正常，唯独跟彭锦熙就不行。他头两天蹲个监狱，没事就整投机倒把那些事儿，根本就不务正业，怎么能跟他呢？我也是担心，因为要跟他在一起，很可能就影响罗红的前途。这大学都白念了嘛，所以叔，这个你真得说说他。我说也行，但我说罗红也不听我的。你等着这小崽回来的。你看我怎么收拾他！我想你，叔，你别收拾罗红啊，这事儿问题不在罗红，那在谁呀？彭锦熙呀。哎呀妈呀！气死我了！行了，你干啥去了？不是跟你说了去图书馆了吗？跟谁去的？我问你，你跟谁去的？干啥呀？
图书馆四点半就下班，你这么晚才回来？审犯人呢？你别给我整些没有用的，你给我实话实说，你是不是跟彭锦熙在一起？你们俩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是不是跟那个犯罪分子搞对象呢？对，我就是跟彭锦熙搞对象呢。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呢？啊，那彭锦熙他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你可得好，伸着脖子让人咬，是不是？你是大学生，知识分子，他是个什么东西？二溜子，投机倒把，犯罪分子，你跟他好上了，这成何体统啊？你是大学不白念了吗？你一点觉悟都没有啊？国家为什么不让他上大学？国家办事那都是有分寸的，所以说你给我记住了。那彭锦熙勾搭我姐，你说我姐有啥用啊？彭锦熙我也饶不了他，他全家我都饶不了他，你看着的。你们要不想事儿大，你们就这么整啊。气死我了！妈，你看我这咋打结了呢？都等你几天了？这串开不了几年了吗？转这块一点一点，你看串着转。这个行，这个以后记着砸这个的时候，让它多留一点，你就好穿了。好嘞，那就袖给你吧，这个。嗯，不行，那就用手针缝两下。就这两套呢，我缝了啊。嗯。今天要办一件大事儿啊！我要收拾一个人。你又收拾谁呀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哎，你别给我锁着呀！给我打开。爸。要不就又该掉了哪天。嗯，我缝的可好。彭锦熙，我出来！什么玩意儿？你是一个啊？你臭不要脸上还想跟我姑娘搞对象？你也不把镜子照照自己长得什么样的啊？你跟我们家匹配吗？啊！我告诉你，我是高中毕业，我姑娘是大学，我们家叫书香门第。你们是什么人家？农村不农村，城里不城里的，说有冤枉是怎么着？说你是农村，你家根本就不正经干活，什么玩意儿你们是啊？我看看去。不正业，投机倒把，你没啥东西去监狱，就你家换我姑娘那点钱凑，你净头给你打折的。我告诉你，以后离我闺女远点，听到没有？你臭不要脸似的你，什么玩意儿？你是一个？你扯个破老嗓子在我家门口叫我什么玩意儿？愿叫就叫，跟你没关系。把彭锦熙整出来！我哥没在家，你给我滚开！你给我滚开！你别拽我！过来！你要是出头儿，你要是不得罪，哎，妈妈，秀儿又跟人骂起来了，咱管管不？甭管。秀跟人骂架没输过。多少人笑话呢？让人骂半天，连门都不敢出，连声都不敢吱，才让人笑话。告诉人家你哥离我闺女远点，别的别唠，听着没有？别像贴树皮似的往死了贴，听着没有？咱见面要腿给你打折的。就这样的还瞧不起我哥？你看看你这个个，你有没有三块豆腐高？谁有个比你哥也强？你哥长强个比你再说我哥一句，我告诉你啊，就放你了。你别喊我前面，我前面没几根的。你这丫头，你我去。吓一跳！哎，我家你这胆儿。
哎，下你得瑟吧。哎呦我去！妈，我饿了，不整点饭吃呗？是吧你啊？这个外面惹什么祸了吧？赶紧跟妈赔个不是，快点！一天就闹急了，兄弟，快快！锦溪啊，你搞对象了？是跟罗红不？你看跟二嫂跟三婶他们天天就串这话，你这人爸上咱家来闹来了，可骂的了，骂来了啊！那老头嘴可太厉害了，太刁了，那嘴，那不带吃亏的，咱家人没事吧？人没事，那就好。老头没事。嗯。什么意思？咱妈派锦绣去的。完了呢？完了我就不到了。我听李婶他们说后来老头撅过去了吗？撅过去了。文秀，你给人跟妈撅过去了？啊？还啊？谁你都敢骂？我看你现在惯的你这是。那人家都这那么大岁数，你就骂人家，给人骂撅过去？他堵咱家门口来骂的，我能放过他呀？你把他腿放了，你给我有点姑娘样。就你这样能嫁出去吗？那毕竟是长辈，知不知道？他有个长辈样吗？他，我跟你讲，主要就是骂你。他说的那些话太难听了，我都说不出口。你别搁这扒拉事儿了，一天就，我出去了。潘锦东，干啥呀？干啥去？我去看看你，别给人他那嘴那么厉害，给老头骂出个好歹来，我跟人道个歉呗。你现在去是牵火去，知道不？这搞对象是两边的事儿，人家家不乐意，看不出来呀，非紧着这上赶着，那是那么事儿吗？人家那是大学生，人家得看那高门大户的，咱家这条件入不了人家眼。听见没？啊，意思你配不上人家，你拖人家后腿了，人家是大学生，啊，你说你没有当初那出，你能有今天这出吗？一天你一出出的你。你瞅你那个死出吧，我不愿意跟你唠嗑。还有你啊，你进。我回屋，回屋。不行。那你给我过来了。哎，跟我回。妈，她回屋。妈。哎。回屋了，妈。丫头啊，我这一闭眼睛啊，就是彭锦绣那牙尖嘴利、张牙舞爪那个样子，太没有教养了。咋说论起来，他也得管我叫叔吧？哎呀，对我是破口大骂呀！你爸呢？可以说。一辈子也没吃过这样的亏呀、啊！他家那老太太坐在屋里，纹丝没动啊！这不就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吗？你说这一家都是什么人？他们家人没有一个出来的，就你这小体格，你要是真嫁过去了，他们都能把你折磨死。爸，就你这么一个宝贝闺女，爸是心疼你呀。爸，别想了啊，你好好躺会儿啊，我先回屋了。你可千万好好想一想啊，丫头。
干啥？就是因为你，你要不给人老头骂绝过去，我能过来跟人道歉来吗？你能不能有点志气？能不能别给老彭家丢人？我这儿也发洋箭了，赶紧给我回去！我不回，我这有事儿，你这回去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咱妈派我来道歉是吗？我把罗师傅喊出来了，正好薅的头发还没薅够，走不走？你给我薅回去去！那你该你，快点下来！爸，嗯。哎，嘿，都洗出来了。这么快？咋样？不错不错，挺清楚的。嗯，爸，我这次打算直接给县政府写信，我看谭有为还能不能保得了他。不不，这事你别管了，到此为止，我剩下的我来办。啥意思啊？这有时候咱办事啊，不能太绝了，是吧？稍微巧妙一点，最后呢达到的效果是一样的。行了，你早点休息吧，回去吧。嗯。圆儿，阿姨大哥，哎，又来了。圆儿，哎，秀的啥哥？哎呀。你家那花生挺香，炒的，给我来一包。我哥，哎，来一包，来一包，哎，再来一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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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咱家花生确实好吃啊。行，拿着。好了，哥，加我妈、俺嫂子，还有你二哥都挺爱吃。咱家花生炒的确实香。是。吴锦东，爱叔，哎。我一会儿来拿啊！哎，好哥。你随便坐，随便坐。哎，不用了。你看点东西。哎，这人这么面熟呢？谁呢？这个仔细看，我弟弟。哎哎哎哎，先别着急收。那
我跟你说啊，这些照片落在我手里了，那这要流传出去，影响得多坏啊，后果多严重啊。那不能，叔，你不这样人，你得饶人处且饶人，小人不计大啊。你是小人？谁？不是，那个叔，我是大人，不是。瞧把你吓得，嘴都不会说话了。我跟你说一正事儿，你媳妇儿跟你妹妹是不是想上我们供销社来上班，是吧？啊，现在呢正好有两个名额啊，虽然说是临时工，但是跟正式工也差不多，整个待遇都一样。将来呢他们俩就是一个国营一个大集体，这事儿给你办了。哎呀，叔，谢谢叔，谢谢叔。那个叔，这照片我你就撕了吧，别着急撕，别着急撕，我这儿还有点小事儿想麻烦你一下。哎呀，棒啊，你看啊，就是我那儿子跟罗红俩人大学同学，是吧？你弟弟是什么人你心里清楚是吧？你说他现在老纠缠着秦升跟罗红，这样不合适，你回去劝劝他，别老缠着罗红，好不好？哎，那个叔，那我是拿走。但是有一点啊，底片在我手里呢。啥是底片呢？底片就是一小胶片，就这种照片，我想洗多少张洗多少张。磨磨蹭蹭的，来，看，光溜摸头发。你都有我大哥了，你还在那臭美啥呀？咱第一天上班，不得给人留下个好印象吗？就快点的，走得了。老二，二哥，你咋在那儿呢？你要是心里不舒服的话，我就不去了，咱就跟秦兆高干。别呀，你要这样的话，还对得起你二哥这份忍辱负重。爱冰岩的心吗？孙淑芬，你行不行啊你？我跟你说，你这个人的劣根性你极强，小市民那股劲儿，我真不知道我大哥怎么看上你。这跟你就大哥有啥关系呢？咱这样，老二啊，你表个态，你要说不去，咱今儿就不去了。你说吧。大嫂，你去上班的时候啊，多干活，少说话，听见没？你听听二哥啥意思没？就让咱上班去。下来吧，来，走来。孙淑芬，你个小学文化程度，你真的是！我告诉你啊，出门时候跟紧点我。干啥呀？我怕你走丢了。行程多大地方啊？我闻闻就回来
你看吧，沙滩上晒着光阴的故事，转眼被海浪模糊了样子。你看吧，阳光下交织依偎的名字，不就是生活的底子。我多想笑着追赶岁月的飞驰，把所有伤痕都藏进影子。我多想用最简单平凡的固执，让幸福为我留一个位置。我多想乘着风一路去收藏皱皱巴巴的旧时光。哦，多想踏着浪带你去点亮乐乐呵呵的新希望。我多想我多想多想我多想水会不会梦到聚成浪花，一块砖会不会梦到垒座高塔，一条路会不会通向罗马，又刚好在我们的脚下。有些问题呀，总要用一生来回答。